老人最怕摔啊，这个骨松 是不是完全不可逆？像我多吃钙片，我有没有办法让骨松的情况改善，甚至于说不恶化呢？其实骨松跟肌少症我们刚刚有讲到，其实两个其实是合并的，因为骨松的人他通常很多时候都有肌少症的问题、嗯、那这个表现出来就是行动变慢，或者说他的外观上有改变。我们讲说通常是讲三个啦，一个是说驼背矮变矮哦，变矮身高缩了、就是、我们说豆 Q 啦，对豆 Q、哦、那驼背，那有些人他如果脊椎或是哪里他其实有一个压迫性的骨折、哦、那其实那就痛嗯、哦，长辈有些背痛腰痛，这种没有摔到也会骨折？有些会，因为它有些骨松太脆了，所以我们人体的重量直接往下压、嗯、其实那个有些它的这个脊椎的骨头它承受的压力太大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一个压迫性骨折的情况、嗯哦、所以我们讲一般讲三个啦，就是说矮驼痛啦、哦、矮驼痛矮驼痛、哦嗯、就是说三个比较这个骨松的会常遇到的问题。那骨松的时候很多人就讲说啊，补充钙质跟维他命 D 嘛，对、哦、大骨头汤尽量喝，这样对不对？有些人也是考量说有 到底有没有这个重金属的问题、哦、有些人也很紧张、哦、我们也常被问这个问题。那其实钙片跟钙跟维他命 D 的补充确实需要，确实需要、嗯、以我们现在骨松的指引来讲，钙、哦、片跟维他命 D 都是属于一个 很需要的、注重的范围。